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镂空素纹花样，这款花样比较有层次，扇形和素纹相互交错，织衣服织配饰都不错。来看花样图解，它是14针10行一组花，针法有上针、下针、加针和两针并一针。排花要排14的倍数，加两针，每边各加一针边针。下面来编织，我这里起了16针，一组花。第一行，编针，一针上针，加针，4针下针。左上2并1，右上2并1，4针下针，加针，1针上针，编针。第二行反面的针法，编针，1针下针，12针上针，1针下针，编针。第三行，编针，1针上针，1针下针，加针，3针下针，左上2并1，右上2并1，3针下针，加针，1针下针，1针上针，编针。第四行，编针，1针下针，12针上针，1针下针，编针。第五行，编针，1针上针，2针下针，加针，2针下针，左上2并1，右上2并1，2针下针，加针，2针下针，1针上针，编针。第六行，编针，1针下针，12针上针，1针下针，编针。第七行，编针，1针上针，3针下针，加针，1针下针，左上2并1，右上2并1，1针下针，加针，3针下针，1针上针，编针。第八行，编针，1针下针，12针上针，
一针下针，边针第九行，边针一针上针，四针下针，加针左上二并一，右上二并一，加针四针下针，一针上针，边针第十行，边针一针下针，十二针上针，一针下针，边针，重复一至十行编织。这组是四针十行的花样完成了。